误会引起到起骹动手的冲突，也搁再闹过闹底。新北市板桥一个姓张的查甫去酒器仔行店门要来办新门号，互店头误会讲敢是共图的要来探行情。双方小招出来讲，结果讲袂好势，先伫咧冤家，落尾煞变做举刀仔相抬，双方拢敲电话，然后朋友来，将基尾煞变做是伫街路拼输赢。 警察规个围起哩，半暝三更，民众伫个街仔路相拍，现场的冲突是愈来愈热闹。就算讲警方已经来到现场，双方的火气嘛是还阁真大，警方直接甲因揉倒石，拢甲因饲伫个涂骹。拿下！看嘞！我在吗？你们要是？烦恼讲这阵人会趁机会走去，警方大声甲喊。 这个受伤的两个查甫人，救护人员甲因送上救护车，要送去治疗。伫个228连假的上尾一天，初一翻正1点外，伫个新北市板桥的后埔街，一个姓张的查甫人，进前有去一个姓张的查甫人开的通信行，去遐办手机仔门号。不过，这个姓张的查甫人，就是讲对方是同行的来咧谈，双方过来约好要谈判。伫咧谈判的过程，因为讲袂下，过来起口角。姓张的查甫人是刷过来举刀仔要共抬，也若这个陪姓张的查甫人做伙来的民众。 嘛造成因的目睭甲腹肚有去刀仔划着，紧急甲送医，加在无性命的危险。了后，这个举刀仔攻击姓张的查甫人，嘛佫闹人来到现场，佫一摆来和这个姓张的查甫人发生严重的冲突。警方接到报案了后，赶紧来到现场，甲这个人拢做伙甲绑起来。快打警力到场强制压制逮捕，那也逮捕中嫌到案，将双方依刑法妨碍秩序、社会秩序违法移送法办。 原本双方是有要讲和，不过却因为口角拆破面，甚至佫举刀仔要共抬，这声规个去予警方带转去警察局，甲移送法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